所以跟偶像共度一段时光，对于某些人来讲是非常珍贵的事情。请问你们知道这个小张的行情是多少钱？一张一块，应该小的是一块，三块是小户贝。你今天怎么了？你今天怎么了？三块。What's problem？ 我叫破喉咙了。不是，我是说破喉咙，整个打扮，啊，整个打啊。哦，他是照，你是照某个偶像吗？对，我以前崔台星哦。哦，不是，不是我年代，是我那个年代的。我看一下吗？崔台星还比较好，这个像碰碰，他像碰碰，对，真的像碰碰，猜不出来是谁。林头姐啦，不是，林头姐，你就走到树林嘛，然后就开始挂在树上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拿钱买粽子都拿那个名字。你不是林头姐，林头姐，原来你崇拜林头姐，也有去写真卡吗？林头姐，一定有冤情。不是，离开犹豫的习惯。鱿鱼的习惯，鱿鱼有什么习惯吗？哎，你再唱另外一首。流言传来传去，说哦，你扮玲珑璇是不是？没有因为你这个行为而收到任何钱呢？那时候不知道，那时候真的不懂，会认识你，谁会让你用心？真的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做这一件，谁会是林头姐啊？哎，你不要这样讲，我以前也追过你。你追过他？我真的，我发誓我追过他。追他吗？没有，我追过你。而且那个时候你们发那个专辑的时候，我还帮你们想口号。然后你们那时候发的是《颠覆歌》专辑，你跟大 S。然后我们就要帮忙想说，西元西地颠覆有理，快乐到底，我们永远支持你。然后他们就画的歌名。你押韵呢？我记得这个口号哎，因为有一些很死忠的粉丝，最后会跟我们变得很像朋友。那他怎么没有成功？常常看。因为后来我有点变心了。然后那时候他们有一群跟他们就蛮熟。你是不是从他那边得不到温暖，就换别的偶像？对，他们后来改追 Me Too 啊。哦 ，Me Too 我有追过，告诉你，我也就是我。Me Too 你也追？嗯，双胞胎小珍小敏，因为他们比较亲切，因为他们的签名会，不是他们签名会。他南台湾小姑娘也追啊。对，所以你就是看到人多的你就要追。可是我以前很喜欢追一片歌手。可是你当时追他的时候，你也不知道他会变成一片歌手啊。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追了之后他们就变一片。他就是煞气啊。我老公也追过你啊，对不对？你看那照片就知道了。是追什么？请问我老公看过他的歌友会，还有这件事情，你为什么来康熙这么多次都没有提过？因为我老公没有告诉我这件事。哎，这件我真的很记得哎。而且最重要是你仔细看每一张照片，我老公都把大 S 省略掉，都是小 S 的特写。真的哎，你看，就里面是没有大 S 的。那你先生是哪一个？几乎没有。没有，我先生是拍的那个，拍照的那个人。他不需要本人在里面吗？我不知道，因为那时候他也很小吧，他拍照啊，他拍完就拿去出局卖啊。而且他就，我就说真的还假的？然后最后是他叫我告诉你一句话，他说他一直。都觉得在 SOS 的时期，你比大 S 漂亮。因为那时候比较多人喜欢大 S， 的确，但是他就说他一直锁定你。我也觉得，因为你跟我们比较接近，所以你的意思，大 S 有距离感。你先生如果可以选的话，他可能会娶小 S 胜过娶你吗？但是他应该也是有喜欢我，所以你是嫁给我的粉丝哎。他说他是我的粉丝。他有这种相本吗？是你的签唱会帮你拍的？他有我的唱片啊。那唱片很，唱片很普通，还蛮知道啊，照片用心，而且所以你先生，你先生有跟你说他因为娶不到小 S， 只好娶你吗？是吗？是这样吗？就是娶不到一级偶像就娶三级偶像。可是他有我两张唱片，他只去了你一场歌友会。一般都这样。歌友会是比较难得的，唱片就是随时都可以买得到。对，我就觉得那写真集为什么还有你签名？那个唱片去光华商场，小蔡有那种二手店那边，二手交换的店还现在就是那种没有鱼，我瞎眼喝鱼的。为什么当下？你有在这里中了，我就有心了。黑马鹤，不是一句台语的。对，黑马鹤。啊，还有徐若瑄，我那时候也超疯徐若瑄。徐若瑄，所以徐若瑄的点也是要变成她吗？其实徐若瑄的点你们可能不相信，但是真的是我在。她这是扮什么？这个是她徐她的徐若瑄，她有一张。这个是谁？徐若瑄。这是纸扎娃娃吧？不是，她那个时候有一张 CD 就这样，然后她脸会写哪有？她有写一个 B。你这照片然后是红灯辉老婆琪琪哦，假。你们想怎样？一个像琪琪，然后我穿这样，你们制作人说我像琪妈，我到底是谁啊？还有血缘关系？林头姐了，竟然有人扮奇吗？这好像哦，没有。那时候读国中的时候，然后你知道以前不是很多台客都会骑改装机车上，是，然后停在我面前搭讪我说有没有人说你长得像徐若瑄？他们我们脏话，我说的是脏话，变五
贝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你知道他这句话是脏话吗？不是，是我 made in 脏话，事情发生在脏话，一直看脏脏话 story。我那边吗？机车其实是要撞你吧？对呀，没撞到，然后对不对？他打到我，而且重点是我进这个圈子，然后那时候才刚出道，小鬼看到我黄鸿升，他也说，哎，你说真的是泰国养小鬼的那种小鬼？不是，是小鬼黄鸿升。对啊，没啊，你有定位，我看你定位也给你提那个照啊。是真的。我们可不可以在康熙征求当初说过这句话那个人？对呀，对啊。那位机车骑士，你可以把话说清楚。而且里面他没有讲完，我觉得你超像徐若瑄的团员天山。不是，黑色饼干那个。对啊，不像，蛮像的，对啊，蛮像的，对啊，黑色饼干，对，蛮这个跟黑色比较胖的那个。当时是顺着偶像都要装亲切吗？不能走酷的路线。不是，当时是走亲切路线比较吃香。没有酷的路，没有那种酷到，SOS 是为歌坛投下一个震撼弹。嗯，在他们之前的偶像，一律就是要清纯，嗯，要害羞，嗯，啊，那他们一出现以后，颠覆整个唱片公司对玉女的这个包装方式，因为他们就是很自然，邻家女孩。活泼，然后亲切，然后不按牌理出牌。可是店里头也有卖他们的这种小照片吗？有，也有，有，有。我们 SOS 就是玉女终结者，而且玉女的时代就在我们这边结束，然后我们就展开了一段新的旅程。对，演艺圈就开始流行那种亲民的。所以何宇文这个路线就是你害我们没饭吃啊。他这个后来就被定位成矫情，对，白，对对对，杂金，不颠打拐。你是就没有你们？你说你是被他们害的？没有，我们没有，不是，应该不是说害，就是没有。他是自己害自己，因为他出了那个什么卡通歌，然后大家都说他模仿范晓萱啊，他自己选错一条路的。对，那时候 SOS 真的掀起一个潮流，就那时候他做什么事，大家就学他。他还愿意要 S 的签名，还是这个梦已经过去了？他要，我劝你不要签，因为你让他圆梦以后，他可能就不要你。你会得到小 S 的签名。你老公的心情可能就是太崇拜我，然后后来认识你，想说，哎，再怎么样你也是个明星，演艺圈的人。我觉得他的偶像应该是林志玲，不是小 S， 因为可是他没有拿出林志玲的签证。我以前第一次到他家的时候，他家里还有林志玲海报。他是用那个当你知道吗？那叫什么障眼法？你看他连这个都不敢给你看的。你回去问你先生秘密。你回去问你先生说，他可以要 S 的签名，他如果要志玲，我可以帮他要，所以他要谁的？哦，好，我这样问他，看他会回答。我会说还是要我的，不可能，不会这样，他没有糊涂到。他希望你在离婚前，你的就是这个吗？离婚前一瞬间。